欢迎来到守卫食人妖国王的陵寝，真希望我能亲自迎接你们。我的力量占据了这里，先人的灵魂已经束缚于主人的意志。你别想对抗赞达拉人，数千年前，一场鲜血疫病几乎让赞达拉人因此灭绝。神庙内塞满了尸体，所以才造出魔像处理这些病死的人。我敢说他一定也能把你处理掉。你的力量控制着这座神庙，我的头。
头会变成很棒的战利品。就算牺牲生命，你们也没不要把我埋在那些蠢货附近。哼，你们这些没用的都……我的愤怒不……说谎的先知，我一辈子都在抵抗你的主人，却在死后被你束缚于他的意志之下。这些入侵者都会死，不过我在动手的时候可不需要听你那些蠢话。尽管抱怨吧，国王，反正你心知肚明，已经逃不出古汉的掌握。打猎的时候到了，够了！你打破了祖尔的束缚。我不用再服侍那头蠢猪了，你让我从残酷的命运中解脱了。不过祖尔只是整个计划中的一个小角色，他的主人还在累积力量。祖尔在血神掌握整个世界之前都不会善罢甘休。为了赞达拉和你的王国，你一定要阻止他。